你以前有没有是否受过法律处分？没有。这次因为犯什么罪？背对镜头、身穿蓝色外套的男子就是法官口中的王立强，也是中国官方声称为假共谍、真诈骗犯的王立强。原以为长达2分34秒的影片能让大众信服，没想到疑点却越爆越多。文化程度，在读本科。中国官方强调，王立强在2016年涉嫌诈骗被判缓刑。影片中，王立强亲口说出自己大学在学中，但其实24号，中国官媒才声称王立强在2015年就已经毕业。不止就学时间都不拢，影片中王立强到底长什么样子，也让人怀疑。本人那个法律是淡薄所以造成今天这个结论，希望可以对法院从头到尾都以背影示人，王立强正面只出现短短一秒钟。实际翻查中国庭审公开网，被告人陈述时正面表情动作清晰可见，偏偏王立强连声音都断断续续。王立强，你听清楚没有？你对判决有什么意见？首先还是这样讲，他们都不一定知道自己这种行为是间谍。They didn't necessarily。最重要的是，中国2017年3月才开始施行法庭录影，但这支影片却是2016年录制。区区一个诈骗案庭审，是保留了3年之久，还是4天内急忙赶出来的？共谍疑云衍生出真假王立强，中国官方自乱阵脚，反而欲盖弥彰。三立新闻徐兆珍报道。